整个大学都是一个乌托邦。我差不多投递了有个2000份左右的简历，每过一段时间就心理和精神就要崩溃一次，还是得这个嫁人嘛，在一个很重男轻女的舆论里面。我是一个比较离经叛道的人，我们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消息想要给到你，我说你们能不能别折腾我了，就是那个镜花水月，你都逃不过，你在这里要被掐脖子，因为你这个身份啊，原来学历也没啥。Hello， 梅对吧？是的。OK， 辛苦了，今天特别堵。对，感谢你的分享啊，今天过来跟你聊一聊。谢谢你。这是我的房间，然后这是我们的客厅。我们房间里还住了其他2个女生。平时的话就是会去超市买点东西，也可以去公司转一圈。我们边走边聊呗。可以，没问题。所以梅，你是在这边 UCLA 留学的吗？我是在 UCSD 读硕士，然后去年毕业的。完了我就投了很多份简历，在这边找工作嘛，最后是刚好找到了洛杉矶。我一搬过来以后，就有朋友说，哎，你可以住 UCLA 附近，这边又比较安全，学生很多，你平时还能去校园里面交朋友，我就搬在这边了。这边租金贵不贵？这边租金的话，因为我们那个房子是有点老破小，差不多也就是1300美元左右，3B1B，还有另外2个女孩和我是一起住，但她们平时都是去上学，只有我一个是在工作的，所以这边到处可见都是华人的留学生啊，他们晚上美国人就会开 party， 有时候开到晚上的2、3点，有时候觉得很吵，但是偶尔睡不着的时候，就有种好像听着这个声音啊，感受到了青春的气息，自己又回到了学生时代那种感觉。那你其实也没有毕业很久啊。对，我就毕业了，也就是1年。就是你为什么来美国留学呢？当时是怎么决定的？我这个人有点争强好胜。当时呢，我也和中介呀，包括我的朋友他们沟通，其实大部分同学他们都说，美国的这个教育质量相对来说好像是最好的。其实我对于美国文化也有一些认同，我就想，那这个地方是一个比较 diverse， 对于留学生也好，对于移民也好，比较友好。那我说，那我过来体验一下吧。而且对加州本来也有一些滤镜嘛。对，因为觉得加州阳光很好，又有什么落日飞车呀，但是我一直到现在我都没有真正坐上过落日飞车。为啥？你在这边离得很近啊。我自己身体不太好，所以我每一次一坐的话，我心跳就会很快。就还没有来得及疯狂一把，就觉得已经年龄上了那种感觉。就以后也没有办法再坐像过山车这样的项目了。OK。我记得我刚来洛杉矶的时候是去年的10月份找到工作的。来这边以后特别巧，当时我记得是10月13号还是14号，洛杉矶就下了这个瓢泼大雨。我当时住在房间里面，还不住在这边，我是住在另一个短租的宿舍，因为这个 offer 来的比较紧急，晚上那个窗户就轰隆隆的刮，声响特别大。上一个月的时候，我的这个实习期结束了，又下了一场很大很大的雨，就有一种有始有终的感觉，就是洛杉矶欢迎我是用一场雨来迎接我，在我好像和这个城市有一点点缘分变浅的时候，又用一场雨来欢送我，这种感觉。为什么会这么说呢？为什么说是缘分要慢慢变浅？因为我不知道我还能以什么理由留在这里。如果说我没法在这儿找到合适的工作的话，那我肯定还是希望能有一份正式的工作嘛，就要大面积的去海投，不仅仅是要投在洛杉矶，可能加州其他城市，甚至说是其他的州，生活在一种漂泊和动荡中，不知道下一步可能又会去哪儿了。对于我来说，每一个城市可能和我缘分都很浅，在我安定下来之前。现在我们去哪？现在我们去99大华超市买点菜，我刚好也很久没有去超市逛过了。
Hello。这就是我在实习的公司，是一家生物医药公司。你不能留在这个公司上班吗？以后如果是实习。其实我们刚进来实习的时候，他们是说，我们招了7个实习生，就是讲如果表现得好的话可以留下，但是最后1个都没有留下，就是没有转正，他们说没有那个转正名额了。除了我以外，剩下6个实习生应该都是美国人。我觉得美国整体的就业市场都挺低迷的。这边就是大华超市，但这里为什么有这么多这个鲜花？因为前段时间发生了一场悲剧，就是这里没有桩子，有一个70多岁的老人开车转弯的时候，可能是没有刹住车还是怎么样，直接拐在这里，导致了大华里边有几个员工好像当场就身亡了。所以这边都是我们为他们摆的一些花呀、祭奠的呀。当时情况特别严重，就这一整条道上堵的都是救护车，还有各种的消防车。一般你平时会买些什么？我一般就买点特价菜，像它这种标的很大的这种黄色的就是特价菜，买点西芹，挑一个好的。我喜欢吃叶子比较多的，因为它那个叶子和其他的香料一起炒很香。来超市就是先看这些标黄的打特价的，再看别的。挑一个半熟半不熟的，应该能放7、8天。其实有时候来超市，也不一定是真的想买什么东西，就是因为一个人比较无聊，可以出来透透气儿，逛一逛。这应该是2个7块钱吧？对，2个7块钱。那这还挺便宜的。I will try. Thank you. Thank you. 那你生活轨迹基本上就是在这个家方圆几个迈左右这个距离。对，方圆一个迈左右。因为你就是都是靠走路是吧？对，我都靠走路，但是走路挺好的。走路的话，晚上睡得快，不会失眠，尤其是晒太阳。花很好看。这一块区域我觉得还真是个风水宝地，它又临近学校，又是商业区，就感觉你隔着几百米，好像几百米之前还是大学生在开 party， 大家都穿着亮闪闪的那种裙子，很潮流的衣服，然后你拐了一个街区以后，就都是西装革履的了，大家就都是 business casual。你学的专业是跟生物化学相关吗？我学的是政策管理类的。我来了之后才发现，我们这个专业是很难找工作的。因为政策管理大家的去处比较常见，就是去非营利组织，或者是去政府部门，去一些公共部门。但是这几年呢，经济不太好，再加上这个川普的政策，所以很多非营利组织他们都倒闭了。实际上，再加上我们又是国际学生，根本没有办法进入政府部门的。它就是它也会给你开一些岗，但这些岗不是为你准备的。所以我们这个专业大部分学长学姐呀，他们毕业以后其实都回国了。我身边我听到能留下来的人很少很少。我当时毕业以后，我就先去投，我先投了个200-300份。我这个一直在转换，就我第一个投的方向我是想投 policy analyst， 结果我发现就是市场反馈不好，就是我投出去很多份简历都是拒信，我又换成 consultant 咨询类的，又投了200-300份。
又没有阴线。我后来和我一个同学聊天，他说：“你一个刚毕业的学生，人家高净值客户会来找你咨询吗？”我就又换方向，我就换成我想还是要沾点这个 data 相关的呀 ，coding 相关的，才会有前景吧。我自学了一下 SQL， 把 Excel 的那些比较高端的操作我又学了一遍，还学了几个 marketing 的软件怎么使用，像 Google Analytics 还有 Google Ads 这些的我都大概了解了一下，考了几个 Google 上的证书。我又重新把我的简历从头到尾改了一遍，改成 marketing 方向的了。我用 marketing 的方向的开始投，才终于有人搭理我，才终于有面试。我陆陆续续收到了20个面试左右，最后是这家公司给了我一个实习 offer。实际上现在干的事儿和我的专业关系并没有那么的大，但它确实也用到了一些我们在专业里学过的知识啊、思维啊、那个思考问题的一些逻辑啊也会有。严格意义上来说，其实干的已经不是那个事儿了。如果说在现在这个就业市场下，不去求变，不去及时的转换方向，根据这个市场的反馈，去转方向，去调整你的简历，去学新的技术，我觉得根本就找不到工作。而且其实市场它很残酷，就他拒绝你，他也不会告诉你是什么原因拒绝你，你要自己去琢磨，自己去想。你一发现，哎，我投了100-200份简历，看上去很努力，但实际上是当一天和尚撞一天钟。你每天投同样的简历，每天给自己打卡投多少份，但你又不去思考，为什么市场不要我？为什么给我的都是拒信？而且你在思考的过程中，你还要去看它的那个 job description， 它里面哪些要求，或者说哪些相关的技能还没有掌握，又要再去现学。就是这样一个状态。市场残酷点在于它不会等你，它不会等你完全准备好了，说好你现在开始投吧，投了我们就给你一个面试。你是发现你要自己去琢磨它哪里不合适，你自己哪里不太匹配，再去新学，只是一边学一边投，很煎熬的一个过程。我当时和我的朋友，我们就住在 UCSD 旁边，每天去 UCSD 图书馆里边学习、改简历、准备行为面试题，学新的这些技能。每过一段时间，就心理和精神就要崩溃一次，崩溃完，互相打个电话哭一场，第二天还是准时出现在图书馆，继续学习。我觉得能留下来的那一刻吧，就是想好自己想要什么吧，明确了自己想要的东西，你就坚持去做。我本科是在山东那边上的，本科即将毕业的时候，我也想过在国内可能安安稳稳找一个体制内的工作，或者是去一些企业上班，有一个铁饭碗。后面又想着，我光拿这个本科学历能找到工作吗？那总要为自己谋个出路嘛。这个硕士还是要读的。当时报的是复旦大学的研究生，没有考上。当时也努力了很久，没有考上。哪一年？我是22年的研究生，我刚好是00年千禧年。可以说就是国内的竞争压力太大，你就选择想要出来留学。可以这么说，就属于是可能有点卷不过吧。在当时的我看来，美国还是有很多的机会，不管是商业上的机会，还是自我表达的机会，我就希望可以尝试一下看看。从小受到的教育就是要衣锦还乡嘛。那我想我都出去了，然后又灰溜溜的回来，什么结果没拿到，读了2年书，又回来了。工作的话，1个月也是个几千块钱的工资，但是父母供我去留学，因为美国留学的费用还是比较高的，花了个100多万，回来以后拿着很普通的微薄的薪水，还要996，就要不就是还是搏一搏吧。那你来了这边呢，体验你觉得怎么样？还是会有不适应。因为我是第一次出国，我们的家庭环境并不是像很多超一线城市北上广那样，父母觉得生男生女都一样，哪怕我父母他们不这么认为，但是我们亲戚啊那些典型的一些重男轻女的想法在里面。唯一的一个女孩送那么远，又进不了校道，花那么多钱出去，你最后说白了，不还是得结婚吗？还是得这个嫁人吗？说浪费了那么多钱培养有什么意义呢？我父母他们能够在这种偏见和流言里面托举我送我出来，仅仅是为了完成我的一个梦想，投资我，所以我很感动。作为一个普通家庭来说，我觉得他们拿出这么多钱来供我留学，确实是一个伟大的举动。你是独生子吗？
对，我是独生子女。会觉得是父母在投资你吗？还是他们只是爱你才愿意让你去做你自己？我觉得爱和投资可以同时吗？有这个因素。他们其实给了我几万块钱的启动资金，供我去考托福一些留学中介的费用。他们的想法就是给你最基础的这个能启动的钱，看你能做到什么程度。很多时候父母和孩子之间呢，不管有多少爱，你在真正面临大事的时候，还是要考量这个人的韧性。所以我觉得爱和投资这两个事儿可以同时去考虑。我是因为爱你，所以我给你一个表现自己的机会，你表现得好，我去投资你。我认为它是这么一个逻辑，但是爱一定是出发点。那你留学经历怎么样？适应花了很长时间？花的时间不长。我刚来的时候很新奇啊，因为我在新疆待了18年的话，我是没有看过海的。我当时来加州，我发现，我在 UCSD 读书，我们的校车10分钟就能看到海，非常大的海滩。我当时站在那儿，看到很多的海鸥啊、海草啊，我就问我同学，我说我们这个背后这个海通向哪里？你的背后是太平洋。一下子觉得自己接触到了新世界。就像以前那个发现新大陆的人一样，我就是那种感觉，新奇感。首先是来在这边待了2个星期左右，出现了水土不服，第一次出国，再加上语言环境上的压力，上课啊学业也很重，所以有点跟不上。美国我觉得不管是 UC 系统的学校也好，还是其他的学校，只要他愿意招收国际生，他整个大学都是一个乌托邦。第一次感觉到原来在美国留学的这些朋友，他们真的可以成为我一辈子的好朋友。有华人，也有认识的一些白人的同学、朋友。我就发现，我现在在讲朋友的时候，不会刻意去强调国籍，但是我在刚来美国的时候就会强调，我这个朋友他是中国人，我那个朋友他是美国人，或者是哪个国家的人。但我现在不强调了，我觉得我已经被加州文化给同化了，这种 diverse 的感觉已经同化了。但是学业压力比较大。我们的学分要求还是蛮高的，一般的话，2年制的这种硕士学分就是50个左右，我们学分要交90多个才能毕业。我身边的同学很多都是国内985、211本科来读硕士的。我来的时候明显觉得自己很吃力，学业上确实适应了比较久的时间，但是文化上倒没有很久，包括和朋友相处上，这一点我觉得还可以。而且我和老师啊、导员他们相处的其实都还不错。第一次从优绩主义里解脱出来，我发现原来你成绩没有说那么优越或者怎么样，大家也能看到你。而且我的导员当时还为我申请了助学金，尽管我不是一个成绩非常名列前茅的孩子，但他觉得我有亮点，值得去嘉奖的学生。这是我人生第一次拿到那么多的奖学金，我觉得很幸福。1000多美元，我觉得挺多的，对我来说。那顺利毕业了？我是去年6月份毕业的。接到这个 offer 之前，我经历了非常漫长的投递，我差不多投递了有个2000份左右的简历，我才最后拿到这么一个合规、合法、合流程的一个 offer。不管它能不能转正，但是我至少要先有一段在美国正式工作的经验，那对于我之后去找其他工作也会有好处。对，我是抱着这样一个想法，当然也有这个侥幸心理希望他能够给我转，给我 sponsor。没有转也是意料之中。你在中国有没有就业过？我在中国有做过一些兼职，还有短期的实习。虽然我没有正式在中国职场待过，但是对于这个国内的职场文化我还是比较了解。对于你的了解，你觉得有什么区别？一定要说的话，就是国内的这个加班文化呀，我有点受不了。还有这个官僚主义，我是一个比较离经叛道的人。有点接受不了这种文化，被人一直压着搞一些人际关系上的事情呢。那我比较一下，我觉得我有点技不如人。不管这个技是在工作能力上的技，还是在关系上的，这个对于职场文化的这种拿捏上，我觉得我都比不过从小比较耳濡目染、比较有社会阅历的这种孩子。所以我说来美国，可能稍微职场文化稍微来说轻松一些。事实也确实如此。我这4个月的话。在这个公司实习，我更多的感觉到每个人都是很友好的，没有那么多的办公室的斗争。可能也是因为我位置比较低，是个实习生，还没有参与到这个斗争之中去。我是在接到这家公司的本地公司的 offer 之前，有接到一家华人公司的 offer。这个华人公司也是非常知名的，
一个公司，一个物流公司，他们是通过手机短信联系我的。我们了解到你的简历，觉得你和我们的某个岗位非常的适配，能不能详聊一下？从最开始其实就没有很正式的通过邮件去联络，就是通过手机短信啊、微信啊这种方式。我唯一收到邮件的是他们给我发了一个面试的邮件，收到以后我参与面试，面试中他们对我表现很满意，能不能在这个几天之内到岗？因为比较急，说是有一个新的仓库。要赶紧开仓，然后希望我练习一下。我想这个机会很不容易啊，而且人家又说了可以 sponsor， 我就赶紧的把这个房子也给退了，把车也给包好了。我说那我就赶紧去吧。承诺他全是打电话跟你说的还是？对，这就是我后面反应过来觉得不对劲儿的点。他们当时因为他是通过短信联系我，所以他是有我的手机号码，然后又加了微信。他在微信上说我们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消息想要给到你，请你接一下电话，或者我们用电话联系一下。然后呢，我联系上电话以后，他们说我们已经决定录用你了，你能不能在几天之内到？我说那可以，应该是可以的。我说好，那你就准备一下。然后我们这几天就会把 offer 发给你，然后电话联系说了10几秒钟，说就是你被录用了，这个几天之内到。我说可以到。我当时我还纳闷，我说这个话2句话你在微信上说就行了，怎么还微信上专门给我说一句我们有个重要的消息想要给到你，你接一下电话。然后接上电话10几秒钟说完，然后就挂了。我当时没有反应过来，他这个是在玩什么？我想那可能人家这个流程就是这个样子，就很急，对，就想给你打个电话，可能想听到我的声音，可能觉得我的声音比较好听，听到我的声音，对，我就这样的方式联络。这也怪我在没有收到正式 offer 的时候呢，就很火急火燎的，我1天左右就把房子，包括在洛杉矶的房子，还有车也包好了，在这边的退房都全部联系好，因为他们说了给我 offer 嘛，说的也很笃定。我准备要临走的前2天，我再给他们联系，他们说目前没有办法给到 offer， 你先入职以后再说 offer 和合同的事情。就算再笨，我这个时候也得脑子也得转个弯吧。我说我都先去入职了，你再跟我说合同的事，那我这还有任何权益保障可言吗？我就说不行，必须要给到 offer。至少你们不管说哪天什么时候给到 offer， 我们什么时候入职都可以。我说我这边都准备好了，也是电话聊了20-30分钟跟他说这，说到最后我都快哭了。我说你们能不能别折腾我了，到底什么时候能给 offer？ 他们就说这边给不了 offer， 如果说你要offer 的话，那你就别来了。就本来你以为有一个新的机会在你眼前，但是你发现就是那个镜花水月。我真的是很无助，因为当时我的所有的事情都准备好，但是好在呢，在我比较危难的时刻，我身边的朋友帮助了我，给我提供了住处。被这个公司割了以后的2个星期，我就又收到了目前我实习的这个 offer， 所以我觉得也算是一种否极泰来吧。我因为在做视频讲我自己经历的时候有提到这个公司，所以我的私信里也有很多人跟我反映了他们曾经有过这样的情况，包括不签合同先入职以后的这个福利待遇非常差，就只给最基本的工资，还需要加班然后 sponsor 的话也需要自费去办工作签证，种种的情况，这个其实都是辛苦钱。硕士甚至有的博士毕业的孩子，我们在加州拿的工资1个小时是最低工资，基本上可能就是20或一点点，21这样子。那一刻才真正去就业市场，真去趟过这趟水，才知道原来学历也没啥学历也没有那么重要。他们知道你要寻求一个 sponsor 一个身份的问题，才会把这些条件开得比较低，或者是做一些文章对你。我觉得绝对会有，结合我私信里的很多朋友，包括我自己在其他的主流媒体小红书什么去搜索，我发现大部分人说哎，今天终于逃离了那个地方，说入职4个月总算跑路了，庆祝自己跑路。然后一看什么公司，一家评论区，反正就是那些，而且所有华人公司的套路都很一致。基本上那些经历都是一些应届的毕业生是吧？对，应届毕业生，或者说是因为临时的这个 sponsor， 比如说被 lay off，被裁员了，去投递华人公司，然后先保住工作，先有一个身份。那你怎么看这个事呢？我觉得这种相当于是把国内的这个职场文化这个精准平移了过来。很多我们比较知名的公司，在美国做起来的公司，它最开始都是以低价取胜。低价的话，它就必然
这个人力成本拉到最低，只能去压榨员工。他们本土企业已经有很多年的历史，已经非常成熟了，在本地也有人脉呢，不管是在政府上的有人脉，还是说和其他的合作伙伴都有很固定的模式。但是我们华人白手起家，独自打拼，所以我们的起点要比本地的公司要低很多。我们可能只能想着办法在别的这个模式上面去创新一下。疫情以后，全世界的经济可能都比较萧条，那效益不好的情况下，那再往下一层一层的，那我们华人公司作为最底层，它的这个经济压力肯定也是非常之大的。所以我是非常客观的讲，我也说了他们也很坏，我也体谅了他们的难处，但是我还是希望有更多负责任的、有人文关怀的华人企业。然后来美国，我们是来开创新天地的，我们是来占领美国更多的资源和市场的。我们不是说换一个地方去延续我们的糟粕的这个部分。完美的错过了那家企业之后，在这个实习快结束了，你现在有没有点焦虑？就是后面还没有拿到一个能够sponsor的工作。我还是挺焦虑的，但是我在想，如果实在不行，我就自雇吧 ，self-employed。不过呢，我不想做一个皮包公司，就只是为了维持身份去开一个自己给自己打钱，然后让朋友来购买我的产品，我再把钱再返给他们这种模式的这样一个皮包公司。我还是尽可能的想，可以什么能力、什么技术可以在市场上去流通、有价值的，以这个为目的去做一个公司，看看不管能不能盈利吧，至少它是一个有意义的一个东西。就是你可以以这种方式，就是在这边创业。对对，可以这么说，这样它就算创业。创业的话，一般讲自雇，就是自己雇自己，它也是可以拿到签证的，也是H1B， 但是你是需要有合伙人的，反正这个流程比较复杂，这也算是一条路吧。你不管去白人公司也好，华人公司也好，你都逃不过你在这里要被卡脖子。因为你这个身份，你需要让公司帮你拿身份，你就一定要受制于人。他们现在如果是要 sponsor 你，他们公司是需要付出多少成本？公司首先抽签的话，每年3月份会抽一次，抽签费是200多美元，然后抽中了以后，后面公司可能要付出个3-4千美元左右的样子，来为你这个人交后续的材料。排绿卡的话，公司又要再为你做一些事情，所以其实公司也是需要做很多的事情。不仅仅是付出金钱，也有很多的人力成本，尤其是 HR， 肯定是对我们国际学生肯定是深恶痛绝。觉得同样的这个工资，我要额外处理你这么一个人的事情，所以我觉得，一定要说的话 ，HR 应该是最不希望我们留下来的。非常现实要面对的一个问题。我们公司我在入职这个本土的白人公司以后呢，我当时入职的身份是data analyst， 就是数据分析。但是我入职以后发现我们公司正在开拓中国市场，那我想，我作为一个唯一的一个 local， 一个中国人，我是不是可以帮助公司来做一些事情，更好的了解中国市场是怎么样的？我就主动的去联系了我们当时国际部的一个主管，如果你有需要的话，可以跟我说。然后呢，我同时在联系他的时候，我已经准备好了一份简单的一个大纲，差不多有那么3-4页吧。这是关于我们这个公司的这个品类在中国市场的一个规模啊，一个现状。他就很感动。他说就是他可能没有想到我作为一个实习生呢，我主动关心了公司的这个痛点，他和他主动联系了。然后从那以后，国际部的主管就经常的会和我有一些交流，也有一些任务派发给我。慢慢的呢，我就相当于是同时在为2个主管在打工，不仅仅是为这个负责数据整理的，还要和这个国际部的主管打工。在我1月份正式我要去和公司谈判 sponsor 包括转正这个事情的时候，我的这个主管呢，他这个突然休了产假，他休产假一休就休了3-4个月。我本来是主要是指望他的，但最后他也突然走了。但是还好，我之前和国际部的这个主管主动去联络，慢慢的他就变成我唯一的主管，他也很力挺我，也为了我 sponsor 和转正的事情去跟领导来回谈了很多个轮回，但最后呢还是没有谈成。就是当时 HR 联系我的时候，你如果要 sponsor 的话需要哪些东西，能不能具体跟我说一下？他之前没有类似的经验，我就做一个 PPT， 我把 PPT 发给他了，包括把我相关的一些身份信息都给他，比如说我 OPT 什么时候到期，这些都跟他说了。然后他说这些信息你发给我以后就不要再发给别人了，因为这是你的隐私信息。我一想他说的有道理，我就没有再跟任何人说。我回头去想这一点，其实我做错了，我应该首先把这个 PPT 以及 sponsor 相关的这个问题的
回答，我应该首先跟我的那个主管，因为他是这个公司里唯一一个力挺我的人。后来我才知道，这个 HR 根本没有把这个 PPT 给任何人看，他自己看完以后他就关掉了。然后他跟别人说的是，雇一个国际学生需要花很多的钱，合同要到期的时候我才知道这个事儿。我当时又去跟我很力挺我的那个主管又去说，我说这是我之前做的一个 PPT， 但是我没有来得及发给你，你现在看一下。他看了以后他说，哦，原来 sponsor 不需要花那么多的钱，我们以为 sponsor 要花很多钱。我说 HR 没有给你发吗？他说没有。我当时那一刻我意识到，我觉得我在这个职场里面吧，我还是太嫩了，我没有认清谁和我才是利益共同体，谁觉得我留下来是有帮助的，谁觉得我留下来他是烦的。我后面才意识到，其实我应该一开始就把这些重要的信息首先给最想让我留下来的人看，而不是给我留下来对他来说坏处最多的人去看。当然我知道他也不是有意去隐瞒，他可能只是懒得发了。我已经错过了黄金谈判期，本来就没有希望，然后可能有那么10%几的希望，但是我需要全力去搏，需要每一个环节都要做得完美才能够得到这个机会。但是很显然我犯了错误。当然我认为它并不是一个 HR 或者是一个主管能决定的，因为现在的企业都活在一种不确定性当中，所以我觉得总体上来说还是大环境不好导致的。你是一个很能共情的人，自己的事情自己解决吧，没有任何人说是我要为你的人生为你的未来的规划负责任。你有没有给自己一个时间，多久之内没有一个确定的方向能够确定在美国的话就回去？我觉得我都走到现在了，我就不太愿意随随便便的回。我不能创业未半中道崩殂，我已经决定好了，我走了一半，我要么我刚毕业我就走，就是感觉有点太没有面子了那种感觉。家应该是一个温馨的港湾吧？为什么你一定要在这里闯出，或者是你做出一个很好的一个成就了才敢回去呢？我的家里人也都是白手起家的，最开始是从农村过来，也没有说很高的学历，都是很迷恋闯一闯、拼搏一下这种文化的。我也受这种文化的感染和熏陶。那我的目前的环境至少没有他们那个时候那么艰难，很多人可能都没有这种机会。那我想，我一定要闯出一番事业来。我不仅仅是对他们的一个回馈，我也希望呢，就是从我这一代开始，往后的孩子他们能有一个全新的命运。全新的一个世界，不再是像以前那种在一个很重男轻女的舆论里面比较封建的想法里打转。但我也不是说以后一定要结婚，一定要生育这种，我只是说希望我们能改变这种世代传下来的这种诅咒吧。虽然我工作这条路拿绿卡会时间比较长，比较慢，但是我走的每一步都是握在我自己手里的，我不用去求任何人。我最开始以为绿卡是一个目的，我现在觉得绿卡是手段，它是一个能够让我明白原来我可以挑战一件很难的事情，尤其是在当今美国社会比较混乱，移民政策不太明朗的情况下，我还是愿意去做这个选择。当你靠自己完完全全的用自己的能力去获得了一件别人都不看好的一个事情的结果，那个时候你就赢了。哪怕你最后失败了，你在这个过程中会收获更多的勇气和自信，这是我特别想和大家分享的。California sun's got nothing on the way you shine. Sounds kinda dumb coming out of a mouth like mine, but you got the good stuff, 'cause that's what you're made of. I've got a whole life I want you to take up. We had a good run, I wanted the long one.我说刚才我在这边逛的时候其实都流泪了。我觉得很多人留在加州的理由可能这种时刻占99%。